今天呢，介绍一款软件，它的作用呢是把这个.exe 为结尾的这个视频文件转换为这个以.swf 为结尾的这个 Flash 的视频文件格式。实际上呢是可以在这两个视频文件格式之间做相互的转换因为可能有一些这个教育领域吧，他们有一些这种课件，可能是都最后会生成这个.exe 的这个文件。但如果说你要想对这课件进行这个编辑的话，可能需要把它转换成这个 swf 这种格式的文件，然后再做反编译，然后对这个反编译的这个文件再进行编辑是这样，可能会有这么一种需求吧那么下面呢我就来介绍一下。那咱们就是来在现场再演示一下这个软件怎么来使用这个软件呢是叫 Flash Changer。我们打开它，这个软件本身非常小我看它有多大呀？才600多K。它呢就是专门的是能够把这个 exe 这种视频文件转换成 swf 这种视频文件它是专门的这个软件。然后呢叫 Flash 文件格式转换器 1.0这个软件应该出来也挺早的了好，正好呢我这边呢有两个这个 exe 的这个视频文件，它们呢都是课件，就是有老师做的一些英文培训的一些课件它生成的是 exe 的文件。然后呢现在呢我可以把它放到这个软件里面去，然后就能够转成那个swf， 就是 Flash 那个编辑的那种文件格式。好，那现在我把它放到里面去。好，那现在呢我就选择这个添加文件，在桌面，然后呢我选择是因为我现在是要把这个 exe 文件转换成这个 swf 文件嘛我选择这个 exe 文件这个类型找到了，这是两个，这两个呢我可以同时选择做批量的这种转换。打开，好，现在已经打开了这里边已经两个文件都在里头了。然后呢我现在点击这个开始转换，非常快就转换完了。转换完以后呢，它在桌面上生成了两个这个 swf 的这种文件，跟这个都是相对应的比如说咱们看这个，咱们先看一下这个 exe 的这个文件吧。我打开它，它是这种类似于像 PPT 的这种展示的这样的一张片子一张片子走这样因为这是给小孩可能做这个教学用的。这个呢是第二课时一样好，那么呢我们现在转换成这两个文件呢是 swf 这种格式的视频文件，我们看看它能不能播放也是可以的说明我们这个转换是成功的没问题。然后我们再看看第二课时，也没有问题好然后呢我们转换成这种格式以后呢，就可以用一些Flash 的这一些视频编辑的这种软件来对这个文件进行一些修改这样的话呢，就对于像老师啦什么的，他们在做一些教案做一些这种教学的时候会非常有帮助的我这个呢之所以今天介绍这个软件呢，也是因为是朋友所托，然后呢说想让我把这个文件做一个转换，他好去做一些后期的处理所以我才找了这么一个软件正好呢也给大家来共享一下，看看大家有没有这方面的需要，
也可以用这个软件来这个操作啊。这个软件也非常好找，在那个百度上一搜啊都能找到啊，也是非常方便下载的。好，那今天这个视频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